这是人类首次同时出动了3台机甲猎人，因为他们今天面对的怪兽也是有史以来最强的2只，分别为4级怪兽尾栗鼠和4级怪兽龙背龟。切尔诺阿尔法和暴风赤红负责击败这2只怪兽，而尤里卡突袭者负责守护海岸线，随时准备增援。至于危险流浪者的驾驶员，前不久在测试中差点失控，所以在基地中处于待机状态。纵使暴风赤红小心翼翼地查探四周，但还是被阴险狡猾的尾栗鼠从海里偷袭，一根巨型尾巴将暴风赤红扫飞在地。但这点伤害对格斗之王来说并不算什么。3名驾驶员使出暴风赤红雷云阵必杀技，3条手臂末端瞬间变成3把高速旋转的刀片，开始毫不留情地切割怪兽的皮肤和肌肉。尾栗鼠反手将暴风赤红的武器握住，暴风赤红随即打开后背的所有喷射器，然后借力而起，在空中旋转自己的下半身，接着抓住怪兽，狠狠地将其扔向远方。切尔诺阿尔法紧随其后，将怪兽压倒在海里，抄起一对特斯拉电拳，朝着怪兽头部不断猛击。可能因为攻速太慢，被反应过来的怪兽一尾扫飞。尤里卡的驾驶员眼看战友受伤，准备支援，但被指挥所中的斯泰克将军严厉制止，因为尤里卡是最后的希望，不到万不得已不能出动。然而结果就悲剧了，暴风赤红被尾栗鼠的尾巴抓爆了驾驶舱，3名驾驶员当场全部阵亡。失去脑袋的暴风赤红轰然倒在了海里。切尔诺阿尔法的驾驶员看见队友阵亡，不仅没感到害怕，反而越加兴奋地砸了砸拳头，不愧是战斗民族的场面。正当阿尔法准备攻击怪兽时，尾栗鼠的嘴巴里喷出一股蓝色的强酸，竟然腐蚀掉了阿尔法厚重的外层装甲。尤里卡在得到阿尔法的求助之后，顾不得斯泰克将军的命令，急忙前去支援。可纵使尤里卡的奔跑速度极快，还是晚了一步。在阿尔法与尾栗鼠搏斗的过程中，海面上又窜出了第2只迟迟没有出现的4级怪兽。尾栗鼠在将阿尔法的右臂咬断之后便潜入水中，而棱背龟凭借恐怖的蛮力砸烂了阿尔法的头部。在发现驾驶员处于机甲的胸口部位时，怪兽便直接将阿尔法推倒在海里。破损的驾驶舱开始倒灌海水，让溺水的驾驶员失去了反抗力量，最后被棱背龟一脚踩爆了驾驶舱。另一边赶来支援的尤里卡与尾栗鼠大战在一起。尤里卡作为最先进的5代机，对付4级怪兽还是绰绰有余。在将怪兽举过头顶扔向远处后，准备打开胸部的反怪兽6联动导弹速战速决。但这时棱背龟从头部释放了电弧脉冲，瞬间方圆周围数十公里的电子设备全部陷入瘫痪，其中也包括电力驱动的尤里卡突袭者。尾栗鼠没人阻挡，已经趁机登陆了，而棱背龟还在认真地观察着失去动力的尤里卡。驾驶员汉森将军不想坐以待毙，可刚解除装备机甲就被怪兽敲了一下脑瓜，汉森撞到舱壁，导致右臂直接骨折。2名驾驶员为了给基地拖延反击的时间，离开机甲驾驶舱，用信号枪攻击怪兽，其中一发信号弹击中了怪兽的眼睛，被激怒的怪兽准备举起双臂拍击下来。这时背后一道强光袭来，让怪兽忍不住回头观望。原来是最后一台机甲危险流浪者赶来支援，因为流浪者采用的是核动力进行驱动，所以能免疫棱背龟的电磁脉冲攻击。但棱背龟毕竟是4级怪兽中防御力最强的，这对喜欢肉搏的危险流浪者来说危险极大。流浪者绕到背后拔掉了怪兽的一颗棱角，吃痛的怪兽咆哮着将流浪者紧紧抱住。危险流浪者在巨大的蛮力和比自己多1000吨的体重面前很难使出力量，最后被棱背龟从海里扔飞到了陆地上。